傅亮，给他量一下体温。好。呀，38度3了，体温上那么快啊！叫个床旁绣片。床旁，江主任，他们两个能走？能走也不要走。哦，大夫，我没事吧？啊，没什么事，我们需要进一步的观察。你先躺好了吧。来，你出来一下。我现在马上去核实一些情况，让护士长把检测车、治疗车都推到这个诊室来，葡萄糖、抗生素、激素都要备上。还有，没有我的同意，任何人不能接触这两个病人。知道了。问题这么严重了？当时就觉得不对。这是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，一飞机的人都会感染了。我刚才核实，世卫组织里都冒过这种病。这两个人都是去过非洲的石油工程师，咳嗽、发热、呼吸困难，高度怀疑的标准已经够了。死亡率是多少？实验室证实发病的有40多例，死亡20多例。重要的是，这些人之前都去过非洲。病例这么少啊，无法确定准确的死亡率。可专家认为这种病毒跟 SARS 非常相似，发病的症状也会相似，推测死亡率也会一样。但是目前传播途径还不确定。10有8九是相似的。这种情况只能当甲型、D型传染病去处理了，马上隔离，马上上报，标本马上送检。可能还不够。还有什么？关闭急诊室。关闭急诊室。就是不准进、不准出，停止一切人员流动，除非救命的情况。还没有确定的情况下，这么大动干戈，好吗？就是因为还没有确定，您可把这个事情想得严重一点。如果人传人，从时间上来算，已经发生了。我们不能因为怕担责任，就不怕劳民伤财了。你怎么总跟我想的不一样呢？你就不认为我们是负该负的责任吗？这个病，要是从我们医院传出去，谁负责任都晚了。刚刚闹过一次院内感染，你现在在不确定的情况下，再弄得人心惶惶，好吗？这跟上次完全不一样，这有可能是整个医院甚至整个城市的事。我们别吵了，赶紧上报赵主任、院领导，让他们定案。喂，赵主任。大夫，我怎么这么冷啊？再给你盖一层。哎呀。